耶和华啊，我用声音呼吁的时候，求你垂听，并求你连续我，应允我。不要向我掩面，不要发怒赶逐仆人。你向来是帮助我的，救我的上帝啊，不要丢掉我，也不要离弃我。会众，我们一起低头祷告。我主，我们的天父，我们谦卑恭敬地来到你的面前，向你献上感谢。你给予我们的恩典满意，你的慈爱存到永远，你的信实直到万代。主，你是真光，照亮一切生在世上的人。求你光照我们内心深处，驱除我们心中的幽暗与罪。因为你若究察罪孽，谁能站得住呢？但耶和华的慈爱归于敬畏他的人，从亘古到永远。他的公义也归于子子孙孙，就是那些遵守他的约、纪念他的训词而遵行的人。阿们。今天由活水小组带领我们以诗歌敬拜赞美。各位弟兄姐妹们平安，很高兴又来到主日这一周，大家一起聚在这里。不知道这周家人们过得如何呢？那无论发生什么事，都会跟主耶稣基督祷告呼求吗？现在就让我们一同预备心，用诗歌赞美主耶稣。如果身体许可的，请一同站立。主，我们同行在你面前，以祷告寻求你面。我们转离所有的恶行，定义单单跟随你。主，我们是属你的子民，就是下父神的心。我们要回转向你父神，也要看见复兴。我们呼求你阿爸父，设立你宝座在这地，你闭睁眼看着耳垂听，奉主名的呼求，万民都要来敬拜你，荣耀高举你的生命，复兴着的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主，我们同行在你面前，以祷告寻求你面。我们转离所有的恶行，定义单单跟随你。主，我们脱下只属于你，求你来掌管全地。愿你来怜悯医治这地，荣耀再次降临。我们呼求你阿爸父，设立你宝座在这地，你闭睁眼看着耳垂听，奉主
们呼求，呼求你，阿爸父，设立你宝座在这地，你闭睁眼看着耳垂听，奉主名的呼求，万民都要来敬拜你，荣耀高举你的生命，复兴这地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复兴这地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诗篇88篇第2节，愿我的祷告达到你面前，求你侧耳听我的呼求。祷告，因为我渺小；祷告，因为我知道我需要明了你心意对我重要。祷告，已假装不了。祷告，因为你的爱我需要，你关怀我走过的你都明白。有些事我只想要对你说，因你比任何人都爱我，痛苦从眼中流下，我知道你为我擦，在早晨我也要来对你说，主耶稣，今天我为你活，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你恩典够我用。祷告，因为我渺小；祷告，因为我知道我需要明了你心意对我重要。祷告，已假装不了。祷告，因为你的爱我需要，你关怀我走过的你都明白。有些事我只想要对
知道你为我擦，在早晨我也要来对你说，主耶稣，今天我为你活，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你恩典够我用。有些事我只想要对你说，因你比任何人都爱我，痛苦从眼中流下，我知道你为我擦，在早晨我也要来对你说，主耶稣，今天我为你活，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你恩典够我用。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你恩典够我用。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你恩典够我用。哥林多前书第2章第9节，如经上所记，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是眼睛未曾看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也未曾想到的。那些眼睛未曾看过的事情，还有耳朵未曾听过的事，甚至心里还没有想过的事，上帝早已预备给那些爱他的百姓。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改变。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变。那些眼睛未曾看过的事情，还有耳朵未曾听过的事，甚至心里还没有想过的事，上帝早已预备给那些爱他的百姓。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改变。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变。
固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改变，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变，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变。我们一同用使徒信经宣告我们的信仰。上帝全能的父，荣耀颂。会众请坐。今天的起因文在诗篇124篇1到8节，由思会起单数节，会众应双数节。那第8节我们一起。诗篇124篇第1节，以色列人要说：若不是耶和华帮助我们，向我们发怒的时候，就把我们活活地吞了。狂傲的水必淹没我们。我们好像雀鸟，从捕鸟人的网罗里逃脱，网罗破裂，我们逃脱了。我们的帮助是在乎倚靠造天地之耶和华的名。接下来是公祷时间。我们为民众能够认识基督信仰，让基督信仰进入每个人的生活祷告，也为所有教会能够更加得人、牧者、传道、同工的身心健康祷告。我们也为所有的执政者祷告，求主赐下智慧、聪明，妥善管理国家、市政、人民以及国与国之间的冲突，整个生态的环境。也求主怜悯世界上每个受苦、忧伤的灵。你是我们的避难所，也是我们随时的帮助。掌权到万代的主，我们要用你交给我们的主祷文，一起同心开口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今天的经课在出埃及记及罗马书，由陶英兰姐妹为我们攻读。各位弟兄姐妹平安。
今天的经课有2处，一处在新约旧约出埃及记1章8到2章的10节，在教会圣经69页。有不认识约瑟的新王起来治理埃及，对他的百姓说：看哪，这以色列民比我们还多，又比我们强盛。来吧，我们不如用巧计待他们，恐怕他们多起来，日后若遇什么征战的事，就联合我们的仇敌攻击我们，离开这地去了。于是埃及人派督工的辖制他们，加重担苦害他们。他们为法老建造2座基货城，就是比东和南散。只是越发苦害他们，他们就越发多起来，越发蔓延。埃及人就因以色列人愁烦，埃及人严严地使以色列人做工，使他们因做苦工觉得命苦。无论是和泥或做砖，是做田间各样的工，在一切的工作上都严厉地待他们。有希伯来的2个牧者，2个收生婆，一名斯弗拉，一名普阿。埃及王对他们说：你们为希伯来妇人收着生，看他们临盆的时候，若是男孩，就把他杀了；若是女孩，就留他存活。但是收生婆敬畏上帝，不照埃及王的吩咐行，竟存留男孩的性命。埃及王招了收生婆来说：你们为什么这么做这事，存留男孩的性命呢？收生婆对法老说：因为希伯来妇人与埃及妇人不同，希伯来妇人本是健壮的，收生婆还没有到，他们已经生产了。上帝后代收生婆，以色列人多起来，极其强盛。收生婆因为敬畏上帝，上帝便叫他们成立家室。法老吩咐他的众民说：以色列人所生的男孩，你们都要丢在河里；一切的女孩，你们要存留她的性命。第2章第1节，有一个利未家的人娶了一个利未女子为妻，那女人怀孕生一个儿子，见她俊美，就藏了她3个月。后来不能再藏，就取了一个蒲草箱，抹上石漆和石油，将孩子放在里头，把箱子搁在河边的芦籬中。孩子的姐姐远远站着，需要知道他究竟怎么样。法老的女儿来到河边洗澡，她的使女们在河边行走，她看见箱子里在芦籬中，就打发一个婢女拿来。她打开箱子，看见那孩子，孩子哭了，她就可怜他，说：这是希伯来人的一个孩子。孩子的姐姐对法老的女儿说：我去在希伯来妇人中叫一个奶妈来喂你奶，这孩子可不可以？法老的女儿说：可以。童女就去叫了孩子的母亲来。法老的女儿对她说：你把这孩子抱去喂我奶，我必给你工价。妇人就抱了孩子去奶他。孩子渐长，妇人把他带到法老的女儿那里，就做了他的儿子。他给孩子起名叫摩西，意思说：因我把他从水里拉出来。第2段经文在新约罗马书12章1到8节，教会圣经223页。第12章第1节，所以弟兄们，我以上帝的慈悲劝你们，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是圣洁的，是上帝所喜悦的。
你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叫你们查验何为上帝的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我凭着所赐给我的恩，对你们个人说，不要看自己过于所当看的，要照着上帝所分给个人信心的大小，看得合乎中道。正如我们一个身子上有好些肢体，肢体也不都是一样的用处。我们这许多人在基督里成为一身，互相联络做肢体，也是如此。按我们所得的恩赐各有不同，或说预言，就当照着信心的程度说预言；或做执事，就当专一执事；或做教导的，就当专一教导；或做劝化的，就当专一劝化；施舍的，就当诚实；治理的，就当殷勤；怜悯人的，就当甘心。这是今天的经文。接下来由思慧攻读今天的经文，路加福音8章4到15节，在新约73页。路加福音8章4到15节。当许多人聚集，又有人从各城里出来见耶稣的时候，耶稣就用比喻说：有一个撒种的出去撒种，撒的时候，有落在路旁的，被人践踏，天上的飞鸟又来吃尽了；有落在磐石上的，出来就枯干了，因为得不着滋润；有落在荆棘里的，荆棘一同生长，把它挤住了；又有落在好土里的，生长起来，结实100倍。耶稣说了这些话，就大声说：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门徒问耶稣说：这比喻是什么意思呢？他说：上帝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至于别人，就用比喻，叫他们看也看不见，听也听不明。这比喻乃是这样：种子就是上帝的道，那些在路旁的，就是人听了道，随后魔鬼来，从他们心里把道夺去，恐怕他们信了得救。那些在磐石上的，就是人听到欢喜领受，但心中没有根，不过暂时相信，及至遇见试炼就退后了。那落在荆棘里的，就是人听了道，走开以后，被今生的思虑、钱财、厌乐挤住了，便结不出成熟的子粒来。那落在好土里的，就是人听了道，持守在诚实善良的心里，并且忍耐着结实。诗班献诗，今日献诗的曲目是《普天下同欢唱》。
愿普天下的人都能够认识神坚定的慈爱与信实。我们期待大家一起向神欢呼的日子，也愿神纪念诗班的摆上。今天请凤山卫理堂的高牧师为我们证道。今日证道的主题是神的道与人的心。亲爱的弟兄姐妹们，平安！很开心今天可以站在这一边，是我来高雄服事主的第一间教会哈，也是我现在在凤山的这个凤山卫理堂的母堂，所以呢格外有一份感情我今天要来分享的这个经文是在路加福音8章4到15节。这段经文呢，是耶稣呢用了一个比喻来告诉我们，我们这一个人，我们怎么来跟神的道来互动。那耶稣呢，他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教师，所以呢，他经常他会为了要让大家可以明白他所说的话语，所以他会用当时的社会或是当时的一个环境的一个处境里面呢，他来做一些比喻。那这些比喻呢，就是为了要帮助更多想要知道的人，他们更能明白神的道，更明白呢耶稣所要说的这个道理是什么。这个就是耶稣呢，在传道的过程当中呢，他时常这么做他对着这个群众常常是用这个比喻。那我们一般来讲，比喻是什么？他所采取的这个比喻呢，是属世的，就是一般在你的生活当中都可以看见的这些事物呢，来解释天上那个属灵，然后比较抽象、比较看不见的东西。这样讲呢，就可以帮助听的人呢，他可以用他的头脑去联想，然后去理解原来就是这个意思。但是今天呢，同样是一个信息可是呢，听的人他的那个他所要承受的道是不一样的。为什么会是这样啊？同样一个人讲话，对不对？那么有的人就觉得哇，收益好多有的人就觉得这我都没感觉有得到什么会？为什么会这样？如果从这样子我们可以来判断，那这样就不是道的问题了，对不对？道都没有变变的是听的人所以听的人的心态相对的就非常的重要。也就是说，神的道发出来了，那么听的人呢，他的心态如何呢，就会产生不同的结果。耶稣呢讲这个比喻，就是要告诉我们这个真理。就是今天呢，对于那些他讲的道，如果你心里是抗拒的，或是呢你对这个真理你就不感兴趣，所以你听是听了，但是呢你也不想去就近去明白你觉得因为没有兴趣进入那个东西对你很有兴趣，你就会怎么样打破砂锅问到底，因为你想要知道。可今天呢，如果你对神的话没有多大的兴趣，所以今天你听了，对不对？听有的有听没的没的，都遵守了这样所以就是跟听道者的心态有很大的一个关系。对一个渴慕神话语的人呢，他听了，他就吸收了，那神就很奇妙的神我觉得我们神是一个非常聪明的神，他对于那个渴慕想要了解的人神就会启发悟性给他了解因为这样才有用可是呢，对那些呢对神的话呢不感兴趣的人呢神就不管了，就让他就这样子了。因为你给他启发悟性也没有用因为是心的问题，不是脑的问题。悟性是脑可是是心的问题
好，你心的问题对了哈，神加给你这个脑的这个理解力、悟性，这样呢，你就可以全然吸收哈。所以说起来呢，神的道呢，不是困难的，不是，是我们这个人的心呢，我们把它想复杂了，所以它就变成困难了哈。然后呢，神的道呢，也不是不可行的，是因为呢，我们呢，因为我们心里不想照着他的话这样去做，所以呢，我们就会觉得行起来非常的困难哈。在《申命记》30章第11到14节哈这一段呢，他论及到神的话呢，它原本它是清楚的，它不是难行的，它也不是离我们非常遥远，因为它不是在天上的，它呢就在我们的口中。你读神的话，你念出来，它就在你的口中，在你的心里。也就是说，神的话是让我们可以理解的哈，可以听见了，然后去遵行的。那么神的道呢，是给那些明白的、愿意去明白神道理的人。既然呢，神的道理是要让我们能明白、能去遵行的，所以它不会困难的，而且它也不会用得非常的好像束之高阁不会，而且它也不会好像故弄玄虚来迷惑人。所以我知道时下很多教会的弟兄姐妹们他们很喜欢，现在网络非常的普遍，所以很喜欢上网去找一些好像启示性的也好啦或是呢什么属这些奥秘的事情。那其实呢，你听了这些东西，如果你的根基不稳，那么呢，你听了，然后你就相信，你没有辨别的能力，那么呢，只会给你带来混乱其实是没有帮助的。神的道呢，最主要是要让我们存着谦卑的心来领受，然后去遵行所以再一次说强调一下，神的道其实是易懂可行之道当我们人听了神的道的时候呢，听是听了，对不对？那么呢，有没有去做是一回事所以当我们听了，若我们愿意去行，我们就可以看见生命就开始转化。那么呢，别人也可以从我们身上看见神的荣美呢，渐渐在我们这个人身上呢被彰显出来也就是说，今天呢，我们对神的话的态度如何呢？就决定呢，神栽种在我们，神的道栽种在我们这一个人的里面它会呢产生怎么样的一个效应？因为呢，我们用什么样的量器来量神的话语，那么呢，神他也会用他的量器来量给我们。他就是这样子。所以有的人说我人生是这么做，我读经也读啦，但是呢，我也没有感受到神帮助我也没有感受到我就从软弱然后变为刚强，然后我也没有感受到那个神就解决我的难处。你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吗？就是我们听了，但是呢，我们明白了，我们就以为我们做到了，可是其实不是这样子。神的道，我们若没有去行，对不对？你把整本圣经背得滚瓜烂熟，人家告诉你哪一章哪一节，你3秒钟就可以翻出来，都没有用，真的就这样子因为呢，神的道是要叫我们去行的，只是说你要去行道以前，对不对？你要先听道因为你不听道，你就不知道如何去行那耶稣的在这里就用这个比喻来告诉我们怎么来领受神的道这个是记载在路加福音8章的11到16节。耶稣做这个比喻首先呢我们要来了解，那个 PPT 是不是要那个对我们首先我们要了解在这个巴勒斯坦这个地方当时呢耶稣居住的地方，在这个地方呢，因为呢它是旱田呢，所以它撒种的方式呢，就是把这个种子放在2个大布袋里面，然后放在大布袋里面，又搁在这个
驴子的垫部的两侧哈，就放在它的两侧。那么呢，就把驴子呢赶到这个田里面去。当驴子到了这个田里面的时候呢，就会把那个布袋哈下面底边的这个袋角呢，就把它打开。那么呢，种子呢就会这样哈顺势的这样掉出来。那么农夫呢就开始赶着这个驴子啊，走啊走啊，不然驴子它不晓得怎么走，所以他就在后面把它赶着让它走路的方向。那么呢，这个种子呢就会撒在这个田地里面了哈。他们是用这样子撒种的方式。那么呢，有时候呢，这个驴子呢，它走到这个田地的这个边界的时候呢，它可能的种子呢就会碰到这个路旁，那么呢，种子就会嘣就跑到那个旁边去了，对不对哈？那巴勒斯坦呢，他们常常会用这个石头呢来区隔个人的这个田跟田的一个地界。所以呢，有时候呢，种子呢也会嘣，然后就跑到这个地界的这个石头上了哈。那种子撒在不同的它的这个掉的这个地点不一样，就会造成这个种子它成长的效应哈。第一个，我们说这个种子呢，掉在这个道路旁的时候呢。因为在道路旁，道路是谁在走的？道路不是田间呐，田是在栽种植物的，可是道路呢是人在行走的，对不对？所以道路既然是人行走，那这个种子嘣掉到这个道路上的时候呢，那么是人行走就会把种子就践踏。那么因为在道路上，对不对？没有草啊，所以呢。天空的飞鸟啊，就一望很明显，对不对？就看到这个小小的种子，所以呢，这个飞鸟呢就来把这个种子呢就吃尽了。那耶稣用这样子的一个比喻，就告诉我们，今天的神的道呢，就像这一个撒种的种子，这个神的道是撒出来了，传出来了，你是听见了，但是听见了。你的心里是怎么样的一个反应呢？有人呢，神的道听了，但是听是听了，他这边听进去，对不对？这一边就出来了。等一下你出去，可能你问他说：“你今天牧师在这个讲台上传讲是什么信息？”记不起来了。就这个耳朵听了，这个耳朵就放掉了，所以神的道呢就没有留在他的心里面。那我们从这个属灵的这个角度来看呢，这也是一个魔鬼的作为。魔鬼的作为，他恐怕呢，这一个人对不对？他信了神的道之后呢，然后他再留在他的心里面去咀嚼，然后他想了，然后他就去行了。那去行了呢，那这一个人呢就得救了。那这样子呢，魔鬼就不要让我们得救啊。所以呢，魔鬼就用各样的让他的那个头脑空空的，让他对神的话也没有感兴趣呀。所以呢，他不知道神的道，他怎么行出神的道？没办法行。所以呢，这样子的人呢，就非常的危险。在属灵的道上非常的危险。我就觉得有时候我会捏一把冷汗因为我发现呢，现今的这个信徒很多也不。对神的道也没有感兴趣顶多呢就是一次的来教会走动可是神的道都没有办法在他里面落实，所以呢，我们可以看见他的生命都完全没有改变。可能10年前你看他就这样，10年后也是这样。这个是很大的一个我们要反思的一个地方神的道那么好，就是要来改变我们的生命，结果吗？因为我们的心没有预备好，所以没有承接了第二个，我们讲到这个种子呢是落在这个磐石上。我刚刚说那个地界，对不对？有那些石头。那这个种子呢落在这个石头上呢，那么呢它就得不到土壤，因为石头就很硬啊，所以呢下面的那个水分呢营养就没有办法往上这样供应，所以这种子得不到土壤的滋润。所以它就枯干了那这个也是跟我们耶稣用这比喻就告诉我们，我们今天的领受了神的道，
听了呢，乍听之下，好棒哦，今天的信息蛮不错的哈，欢喜领受。但是呢，不错是不错，对不对？回去呢就忘了，没有好好把神的话呢放在我们的心板上，然后去思想，我今天呢，我的生命有哪一些部分呢是需要调整的，需要耶稣来帮助我来突破的？没有。如果没有呢，你听了呢，也是完全跟你无关的，神的道跟你完全无关的，因为产生不了功效，因为没有办法留在你的心里面生根。神的话要怎么留在我们的心里面生根呢？我讲的是心里不是头脑。好，也许你的头脑你可以背很多的经文，可是呢，你比如说神说那个我们要饶恕人70个7次，你会讲，可是呢，当有人得罪你的时候，对不对？你就气呼呼的，对不对？根本我就不想要饶恕他，我就是下地狱，我也不饶恕他。没有，这是牧师以前牧会会有这样子的反应呢。我不是这个随便这样说的，就是这样子哦。那你看，这样就是我们讲的心硬了，对神的话也没有反应了，因为他为什么会这样？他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他不知道天国的价值，他也不知道地狱的可怕，因为他没有好好了解神的话。所以神的话呢，只是留在他的头脑里面，没有留在他的心里。神的话要留在我们的心里，我们才会反省，然后我们会悔改，然后呢，我们会突破我们的困难，我们会突破我们的软弱，然后我们生命呢，就靠着耶稣呢，我们就会胜过自己。但是呢，如果没有的话呢，你碰到困难或是碰见试探来临的时候呢，你就会放弃，然后你就退缩了，算了，也许你在教会服侍，对不对？碰到别人不肯定你，然后呢，你就跌倒了，那就从此不服侍的，这是教会屡见的事情我们要存了一个非常谦卑的心，为什么？为什么人家会这样子来说，对不对？我是不是我检讨我在侍奉上有些东西我是需要调整的？是我的态度还是我的方法需要突破的呢？应当是这样。然后我们找寻神的话如果这是合乎神的教训，我们呢当要如此靠着神胜过自己，而不是呢就躲避逃脱了第三呢，我们要讲种子呢如果是落在荆棘里呢，这个荆棘里就是它呢是落在这个稻田里面，可是呢稻田里面有时候会长出一些杂草那么种子落在一个这个田里面，那个田里是没有经过整理的所以有很多的杂草。那么呢这个种子因为它既然会长出杂草所以种子落下去它也会成长所以呢种子也是会成长，可是呢种子就会长不好，因为土地的营养呢都被分割了也被这些杂草吸收了，所以它长不好。而且呢杂草长的速度很快，那么它长出来的时候它也没有办法伸展所以它就被挤住了。那么神的道也是一样，人的心呢听了有感受，当时也是相信但是呢他有继续跟进，但是呢他没有把神的话语放在第一顺位。他有说我要来调整，我要改变，可是呢就等那个以后再说比如说我们在讲说11奉献好了明明圣经就讲说我们要奉献这个11奉献，然后呢神说你可以以此来试试我，我会打开天窗降下，你可以以此来试试我。也许你听了这样一篇道，然后你回去了，这个道有没有放在你的里面？这个是可以检测的，对不对？如果下个月，对不对？你就开始我开始了，因为呢
以前不知道，对，我现在知道了。那么呢，我下个月我就开始来遵循了，所以下个月我开始来执行。所以呢，算一算，那个我呢，好，这个月的收入多少呢？我就把它算一算，然后拿个1/10来奉献，那就是神的道，对不对？你有去遵行，所以你可以感受到神的作为。是啊，当你试了，对不对？你就神的作物怎么这么丰沛啊？那你的信心才会加增啊。但如果没有，对，你听了不行呢，你看我收入只有2万块啊，然后就已经很不够了，然后你还要叫我拿出来2000哦 no， 对不对？那你就没有办法经历到神的信实跟他的丰盛啊。那你的信心就一样还是处在这个软弱的状况当中。所以你听了神的道有用吗？没有用神的道呢，听了呢，我们要去行，而且要把它当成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要立刻想办法去实践，就是要把它放在我们生活的第一个顺位而且神的道呢，不是只是我们生活当中许多观念当中的其中一个观念，不是。我们的观念很多都是跟神相反的因为我们接触的都是这个世界给我们的资讯，所以呢，我们充满的都是属世的观念。所以今天为什么我们一定要读圣经？因为如果你不读圣经，你当然就用你所吸收的世界上的观念在生活啊，所以你跟世界上的人不会有两样那么如果你读这个圣经你就会开始调整原来这个上帝是这样子说的那我以前是这样想，不对可能这样我就要调整了，我要把我这个过去这个观念我要把它丢掉，就要把它丢掉，要把它替代掉不是呢，我这一边呢好啦，那这样子神的道呢，我用了2成好了，我过去的观念还是8成就像说我们说11好了，对不对？刚刚已经打这个例子了。可是呢，我信心实在是不够啦。好啦，主啊，这样子好了，2000打个那个2折好了，对不对那我奉献200好了，做是做了，对不对？可是没有到位，那没有到位相对的你没有到位，那你领受也相对的，神量我们的度量嘛，你用什么量器来量神，神就用什么的量器来量给你，就是这样子那所以呢，神的道呢，我们要把我们的观念要替代掉，不是去加减就是新酒呢不能装在旧皮带里面新酒呢要装在新的皮带里面。才能产生这个功效不然呢酒就漏出来了然后你皮带也破了，就冲突啊！你一下子你一半又用神的方法，一半呢又用自己的方法，结果这2个是不相容的，所以就冲突啊！所以你一直活在那个我来信耶稣，可是我信得好痛苦就是因为这样就是你要想要遵循神，然后又不想放弃自己，然后又遵循一半，然后是在一个矛盾的状态之下就是非常的不快乐这个是讲到我们都得神的话呢，要专心的来跟随神我们不要被许许多多的繁杂的这个事物来把我们迷惑掉了包括世上的思虑钱财的迷惑然后厌乐还有各样的私欲。如果越多这些事情把我们缠身了，你考虑的东西越多，你走神的道就越困难神的道其实它不难，它就你听了对不对就是做这样子，你不要去想那个可能这样做A B C D 然后可能又会怎样E F G 这样哇，好困难算了，不要做好了然后如果你做，你就发现那个路畅通了，神为你开了这个如果我们很多的思虑这样子呢，就把我们变成一个属世的
基督徒。我们虽然是已经信主了，可是神的道没有在我们里面扎根，我们仍然是用世界的观念来这个过这个信仰的生活。那么呢，这样子的基督徒，我们叫做属世的基督徒。属世的基督徒，他没有办法，就是代表呢，神的观念没有办法替代掉他旧有的观念，所以产生非常矛盾乖离的现象。那这个是我们神要挑战我们的要挑战我们的。我们是要满足神，或是我们要满足自己的私欲。如果我们为了满足自己的私欲，这样我们就没有办法定睛在神的话，我们没有办法好好的来遵循神的话去行。所以在路加福音9章62节，耶稣这样说：手扶着犁向后看的，不配进神的国。的意思就这样。我一方面呢，我想要遵守神的道；一方面呢，我又要认同这个世界。所以呢，你走的路呢，就不会走得很好。然后你那个属灵的生命呢，就一直呆滞不前。第4个，牧师要讲的是，种子呢，要落在一个很好的一个预备的这个好土里面，已经都翻过了，也施肥了，对不对？这个种子撒下去，然后呢，它就开始吸收这个养分了那么有足够的空间，所以呢，它就开始长，就可以结实累累成为这个100倍让丰收所以耶稣用这个比喻来告诉我们，神的道呢，你听了，人听了有感受，然后他也相信这个道的美好，并且他愿意继续跟进，而且呢，他把神的道呢摆在第一重要的顺位优先去行。这样的结果呢，就是会产生怎样的效应？你就可以看见这一个人，他专心的背起十字架来跟随主。然后我们也可以看见，因为他竭力嘛，他把他的第一顺位，他竭力来遵循神的话语。那你就开始看见，因为神是圣洁的神所以你会发现他开始过那种敬虔的生活。以前赌博的就不赌了以前呢说脏话就不说脏话了我们最近有一个弟兄受洗了。那么呢，这个弟兄呢，以前呢在监狱里面20年然后呢后来他信主之后，有一次我在跟他谈的时候，他跟我讲说：我现在在讲话一讲出来我都说不行这我现在是信耶稣，我不能讲那个话，赶快又吞进去就是像这样你们是不是有把你过去常常讲了一些口头禅或是的一些很负面的这个思想那么呢，跟着世界跑的思想，我们现在很容易看到有一些传递很多的信息，对不对？然后传递很多的信息，其实我告诉你，很多的信息超过70%，其实呢都不太正确。所以你花了很多大量的时间在研读这些信息，可是你会发现，其实呢你浪费了时间，然后你看了呢，你也没有去做对不对？我们很容易这样子我们花时间去了解，可是我们不做。就像对不对我以前对不对腰痛，然后怎么看医生看医生比较快，对不对？医生能找到这个病因然后呢就一定会好，然后医生就说你要去运动然后运动好运动都没有去执行，对不对？因为想说哪有时间去运动那么直到有一天呢有一个会友来跟我讲说，牧师，我来找你去运动我早上几点来教会等你我说就不行了，就完全不能推迟了，因为要陪这个会友去运动所以我说好所以我就开始去。结果我去了之后，对不对？这个会友才发现，这个会友呢是那个3天撒网2天打鱼的那我这个人做事我一启动了，我就非常的彻底所以呢我就去了去一段时间呢，我就发现了2-3个月之后，我的腰真的就不痛了
到现在真的就是没有再复发了。所以我意思是说，我们听了，对不对？不管你是从哪边接，你听了你要去做啊，你不做有什么用啊？你看了很多的食谱，哦，这个也好吃，那个也好吃，对不对？然后你说啊，我今天要买一些菜，然后来煮这一道这个食谱，这样它才有用啊。你花了时间的看这个食谱，才能真正帮助你生活上的生活上的一些美食啊，让你的口腹可以有点改变，让你的家人也非常开心呐。可是你看了，你又没有去做，那你一直在看，一直看，这有什么用？对，就像这样子神的道也是一样哦。所以我们要去做，才能去经历神那我们呢，可以看见，当我们去照神的话去做的时候，他不会一下子，可能一下子人家没有办法马上看见因为毕竟呢，过去的那些习惯我们用了多年了。所以现在要替代掉，有时候我们还要操练，我们在生活上要常常警醒去操练。等那个操练已经纯熟了，对不对？它就变成生命了。那时候你不用再用意志了，你就自然流露出来所以别人呢，就从你的生命里面呢，就看见了神在你里面真的结出许多属灵的果子，这是可以荣耀神的所以在马太福音11章12节呢，这样说，耶稣说，天国是努力进入的，努力的人呢就得着了。所以我们今天在奔跑神的道路的时候，当然要知道神的话呀，不然你要跑错方向啊。所以神的道呢已经赐给我们了，然后你不用花钱，对不对？你买书你要花钱，神的道，对不对？那就给你了。相信每一个人受洗，教会都会给你一本圣经你也不用花钱，对不对？所以神的道已经白白赐给你了。所以呢，你呢要把它吃了，你要渴慕这一本圣经。有的人说我那本圣经呢？你看我这本圣经已经10年了你看好新我都把它保持得非常的新呢，我都没有折到我想怎么会是这样这一本圣经拿来你就开始看，然后最好就把它画，不要舍不得画，然后画呢画到不能画，写到不能写，再换一本这是要去读，要去看要把它留在我们的心里面的这个是我们要遵守神的道我们要调整我们的心态我们要调整我们的心态。我们知道无论是在马太、马可或是路加福音，他都把这个重点呢放在耶稣说完这个比喻之后他特别最后有一个警告语是这样说的有耳的都应当听。这一句话有耳的都应当听，这意思不是说叫你听了算了，这意思就是说你听了要放在心里面然后跟你的旧有的东西，你要反省的机制，然后你要产生这个撞击然后该修正的修正，该保留的保留是这样子所以这一句话就是要提醒我们，对神的道呢，我们要仔细用心的听，我们要看重神的话语，把它放在我们的心板上，好好的体会，并且呢，在生活当中呢去实践。这就像在路加福音8章的16节到17节，他说没有人呢点灯是用器皿盖上，或放在床底下，乃是放在灯台上，叫进来的人看见亮光。因为隐藏的事没有不显出来的，隐瞒的事没有不露出来被人知道的。神的话也是这样，不是叫我们藏在头脑里面的。神的话是叫我们行出来，让人家看见这个人，对不对？原来神跟他同行，原来耶稣在他里面活着。这是神话的一个功效，它像2刃的剑，会刺入我们的心里面。可是如果没有，你只是把它搁在这里，用一个记忆库放在这边，没有用的。
所以呢，要搁在我们的心里面哦，好好的去实践，要让别人可以看出来哈。我们别人看出来怎么看？从我们的行为看出来，对不对？所以我们一定要去行，人家才看得见。听而不行呢，就仿佛把神的道藏起来一样，生命没有办法活出神的话来。那神呢，当然他的荣光没有办法在我们这个呢生命上被彰显。你知道吗？这个撒旦呢，他不怕我们知道神的话，他不怕，没关系啊，你知道没有关系呀。可是他最害怕是怎样？他最害怕我们去实践神的话。所以实践你遵行神的话才可怕啊！你知道那魔鬼不会怎么样？你知道啊，你没有做，所以没有什么功效。神在你的里面没有产生任何的关联。所以我们要知道，那个魔鬼常常就会用一些杂七杂八的，然后来跟你讲那不用这样子啦，我们今天追求主不用这样子，不用这么热情啊，不用这么积极的来那个传福音啊，也不用这样子那个去天天祷告啊，读圣经啊，都不用啊。其实这是幌子这幌子所以呢，那个魔鬼会告诉我们，他也会欺骗我们，因为你可能有的人他头脑大量有认识主很多年，他头脑里面很多神的话，可是他没有去行，但是他没有检视自己，所以呢，他以为他懂，对不对？就代表呢他有去行，所以这是幌子，所以我们要去检验我们的生命所以早期呢，你知道神的道其实它不是信息的传递而已，他神最重要，神的话他传递是为了一个改变我们生命的目的所以呢，神的道因为它就是生命之道，所以我们要在神的话语里面去遇见他，去认识他，然后去经历他然后我们就看见我们自己的改变。这个事实我们要去经历早期的基督徒他们到教会来做礼拜的时候，他们会说：“我们来教会听道理，对吧？”他说要听道理呢，那听道理是啥？道理呢，就是神的道。当我们呢存谦卑的心呢来领受神的道，然后并且呢听了把它放在我们心里面呢然后去突破我们自己的这个不可能，然后呢我们去改变我们的旧观念，我们按着神的话去行，你会收到果效。但是神的话你听了，如果你这一个人对有成见，比如说你这个人对这个牧师有成见，对不对？他讲了再好的道，对不对？你都没有办法进入，你都没有办法进入，甚至你还会批评他所以或是呢神的道原来是这样子的，可是呢你不愿意去接受神道的一个正义，然后呢你就把神的道呢弯曲，用你自己的心思意念呢去解读，那么呢你怎么理解你就怎么去行啊。所以你理解错误，你当然就走偏了路啊。所以呢我们听主的道，我们不能随便乱吃啊。白酱嘛是落晒啊，对不对？那你到处用网络那么多，你听啊，很多都是错误的观念呢。我发现，对所以呢，我们其实神的道没有那么复杂，你就好好读，然后那个牧师的信息、讲来信息或小组的信息然后你只要一样，对不对？你就非常忙了，叫你饶恕，对不对？你就非常忙了，你就要治死自己了。所以呢，我们要知道，我们要求神来帮助我们，让我们的观念可以完全的被神来替代，让呢神的心意可以进到我们里面，让我们这个人呢，可以结出圣灵的果子来荣耀神。求神呢赐给我们有一片可以栽种神的道的好土，让神的道呢放在我们的心里面，
在这个良善诚实的心里面呢，然后呢，又乐意用我们的意志去降服，然后努力去遵行。虽然呢，在过程当中我们一定会碰到很多的这个困难，然后也有很多的不是神的道的困难，是外面环境加给我们的困难。比如说你要遵守11，对不对？那有可能你的配偶不赞成啊，是不是？那就会遇见困难啊。所以困难不是神的道困难哦，是你外面的环境影响你，让你可以坚持守神的道的这种困难，你要靠着神呢去把它克服、忍耐，然后呢，在这个磨练当中呢，你就可以经历到神他信实所结的这个果实，累累的这个喜乐愿神呢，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呢，都被看见，耶稣在我们里面活着。好，我们一起来祷告。耶稣，我们感谢赞美你，深知道你爱我们，用你的话语，用各式各样的方法，用比喻来小喻，让我们能明白。主为了就是让我们明白之后，主啊，我们可以去行道。耶稣，求你也帮助我们。主，虽然我们像这个悖逆的孩子，有时候主啊，我们不乖乖的来遵守你的话语，有时候我们又软弱，主啊又悖逆，但是主你是何等的仁慈，你对我们有无限的忍耐。主啊，求你帮助我们，主啊，让我们可以快跑来跟随你。主啊，叫我们能在你的话语当中呢与你同行，在你的光中呢，主啊与你相遇。主啊，叫别人看见原来我们就是跟过耶稣的人。谢谢主，我们这样祷告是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谢谢高牧师的传讲。我们要领受神的教训，当用各样的智慧，把基督的道理丰丰富富的存在心里。我们一起来背诵今天的金句，我们背2次。好土里的，就世人听了道，持守在诚实善良的心里，并且忍耐着结实。路加福音8章15节。那落在好土里的，就世人听了道，持守在诚实善良的心里，并且忍耐着结实。路加福音8章15节。回应诗歌，我跟随主，在心灵粮诗选第472首。我愿跟随我救主，无论走何路，活在花木茂盛、清水长流之处。既有救主引导，我愿跟随主，一路跟随，直到头戴冠冕处。跟随，我愿跟随耶稣，无论在何地方，我愿跟随主。跟随，我愿跟随耶稣，无论何处主离我愿跟随。我愿跟随我救主，无论走何路，或遇狂风暴雨，路途黑雨相阻。有主亲手领我，我总不怕不后顾。患难我都不惧，因有主保护。跟随，我愿跟随耶稣，无论在何地方，我愿跟随主。跟随，我愿跟随耶稣，无论何处主离我
紧紧跟随主步履。他必领我安然奔跑，注重主经历，直走到我救主所应许福地。跟随，跟随，我愿跟随耶稣，无论在何地方，我愿跟随主。跟随，跟随，我愿跟随耶稣，无论何处主领我愿跟随。请丝线同工到台前来。如果不清楚奉献意义的，请让奉献袋经过你的身旁。我们一起来做一个奉献祷告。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我们知道万物都是由主而来，我们将由你而来献给我们的，我们来献呈给你。我们奉上一点金钱，让教会作为事工的使用。希望所有的人都能够被照顾到，事工都能够彰显你的慈爱。也求主给我们智慧管理我们的金钱。祷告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阿们。会众请起立，我们唱向主献成歌。请问有今天第一次来到聚会当中的新朋友吗？如果有的话，可以站起来，我们认识你一下。4楼有吗？4楼没有。好，我们今天也非常开心，可以欢迎高牧师来本堂证道。好，那我们现在一起唱《我们成为一家人》。我们唱一遍之后，就彼此问安。
生命的喜悦，同在主爱中连结，因着耶稣同受丰盛的产业。我们来报告教会的消息。今日为圣灵降临后第12主日，欢迎参加聚会以及线上聚会的新朋友，愿上帝赐福你。今日感谢台语堂林志坚牧师，还有国语堂高真义牧师，今日前来正道，求主赐福。今天主日后12点半，邀请儿主老师以及台语品格营夏令营的参与同工参加午餐感恩会。那8月份的执事会议记录，还有7月收支表都已经张贴在公布栏，请大家前往关心。为了预备以及要开设红本门徒的课程，牧师于每周3晚上7点半到9点，在201教室上新旧约圣经纵览课程，欢迎大家踊跃参加。每周4晚上7点半到9点，教会都有查经祷告会，目前在查考雅各书3章13到18节，欢迎大家一起来查考圣经，并且为教会的各项事工守望祷告。本周六8月29号上午9点到下午4点，在教会有举办牧职小组长的退休会，会后会举行9月份的执事会议，所以请执事小组长们预留时间参加。那下周8月30号，教会会举办升级礼以及受洗跟转入的礼拜。参加受洗的有廖寻森，转入的有林淑英。我们也邀请愿意参加本会的慕道者，还有愿意转入本会的圣徒报名受洗转入本会。同时也请大家为今年毕业升级的青少年祷告。9月12号星期六，制服艺人的课程秋季班要开班了，请大家一起祷告能够顺利。目前报名人数212个人。同一天9月12号礼拜六的晚上7点半，YNCA 在本堂举办一个仲夏音乐会，是免费入场的，所以欢迎大家邀请福音朋友一起来参加欣赏。卫理神学院秋季班招生，9月18号起晚上7点到9点，在荣光堂有开箴言解析的课程，它适合所有的平信徒还有圣公硕士报名参加。详细的内容请参阅招生简章。卫理公会108年学年度的奖学金已经接受申请中，9月25号就截止，请大家备好资料到办公室拿取表格填写。因为总会的名额有限，所以如果有资格但是没有被录取的人呢，会由荣光堂受理颁发。申请资格呢是依据总会的条件来申请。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肢体消息。教会将在8月30号举办7到8月的庆生会，所以邀请7、8月的寿星参加，接受众人的祝福。我们也为身体不适的人祷告，请大家能够一起关心周春和、赖瑞美、赵连秀、黄清良、黄金土、涂红淑妃、杨之华、苏品纯，还有孙淑华师母的母亲，以及周雄老师。以上报告。会众请起立。3-1颂。普天之下，万国万民，齐声赞美父子圣灵，三位一体，同荣同尊，万有之源，万福之本。阿门。请本堂牧师蔡牧师为我们祝福。
们颂。殿乐，在殿乐中，请大家为今天的肢体消息还有教会事工代祷。如果有在病痛中还有忧伤的弟兄姐妹，欢迎你到台前来，让牧师为你祷告。